四班啊，左边 top 连按两手，在中路位置上最后一手给到了小明的锤石，而另一边 RNG 是卢锡安、奥拉夫，都是绊在了 LokeN 以及熊熊身上。哦，左一也在第三手接连按去。 左一来说的话，因为 Knight 近期的左一表现非常的好，三战全胜，胜率 100% 这样子的一个英雄，给他一 ban 是非常有价值的。对的，那 LokeN 在蓝色方的一墙是给到了卡莎。那其实刚刚说到左一这一点，不光是说Knight 的表现，而另一边小虎的表现，目前来说小虎掏出四场左一也是 100% 胜率，而综合到整个 LPL 赛场上来说，左一目前胜率达到了 81.2%。 然后同时，他们28场里面赢了23场，然后他的一个分均伤害，就是伤害占比分方面，这个英雄就已经达到了32.1的一个数据，这个数据是非常非常夸张的。是的，尤其在最近几个版本里面 ，ADC 射手的伤害占比低落的关系，所以通常中单左一一旦 carry 起来滚起雪球之后，他通常就会像你说的一样，有一个非常夸张的伤害输出占比。对的，那 RNG 这边转手给到的应对方式是直接把乐福兰给架掉拿了下来，这个应该我。 如果我计算没错的话，那应该是小虎近期第一场乐福兰，甚至可能要追溯到上个赛季。就关键是呢，在面对左一的时候呢，直接拿一个乐福兰是很常见的一个打法。问题是，今天自己左一已经废掉了，他是一个先手乐福兰，先手乐福兰代表的只有两个字，叫自信。对的，我觉得最近小虎的自信是逐渐的在重塑，这一点很不容易。 而且我认为现在大部分的战队都要去准备如何去应对左一的这么一个点，没有错。而且包括说呢，到下一个版中单的刺客类型的英雄还是会更行的。嗯，所以如果说小虎现在对乐福兰已经有自信，大家要看这场的结果。但如果他这个时候已经对乐福兰有自信的话，往下面走是一个不错的趋势。的确，那另一边的话 ，TOP 是直接把老牛也拿了下来，这一点在Ban跟明之间是很有竞争力的一选。 同时的话，瑞兹在最近的比赛里面也有一个抬头的一个趋势，这应该是拿出来让 Knight 打，不过也有可能会摇到369的位置上。对，这个可能性还是有的哦。369能掌握的英雄广度也比较广。那刚才谈了一下牛头，就主要是 Ban 跟明两个人都蛮喜欢拿这个英雄，而且表现都很好，所以他会是两队的一个争抢英雄。这一场是由 TOP 这边抢下来了，RNG 则是选择先不，因为辅助已经大概是加里奥了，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变化，所以在这边第三手还是拿了一个盲僧。 给卡莎继续使用他的钻石招牌英雄，是的，拿下盲僧，然后连扮两手打野，在中野的重视度上 ，RNG 这一把比赛表现的淋漓尽致。而另一边 TOP 开始着手封锁 UZI 的英雄，维恩这一手封的其实很有意思，但是 EZ 那这样子的话，对于 UZI 来说的话，可能只剩下希维尔以及霞这种选择了。没错啊，因为包括说大家最争抢的卡莎，一开始 TOP 就拿下来。这一场如果说是你考虑到两队争抢的英雄的话。 TOP 已经抢走两手了，还蛮强势的，在这局上面的策略，对不对？但是呢，在 Ban 了维恩跟 EZ 之后呢，还有希维尔，但是没有，这局是不可能会有卢锡安的。霞。其实我也在考虑会不会拿卡莉斯塔，因为卡莉斯塔加上这个加里奥也是一个偏邪教的一个组合。我喜欢那个刚才那个看板有智者系统，可还行。 TOP 接下来反手拿了一个厄加特，那瑞兹其实还是能摇，还是能摇，可以摇的。 不过就是怎么说呢，厄加特打这个妖姬的话，现场就没什么办法吧，就只能扛压了。而且有意思的是 ，RNG 这把的一个 counter 给到了 AJ 啊，那是对 AJ 寄予了厚望。反正 TOP 是要看一眼上单的 counter 再来决定他们的配线的。NOC， 熊熊这一手 NOC 的话，那意味是要打这把，可能是要打以131为主，然后以 NOC 支援边路两条边带路的一个战术为主了。但是。 厄加特在131的表现上面，如果说是一个顺风的厄加特的话，131表现还可以，只要平局或逆风的话，这个不太行。而且还有一个战略点嘛，就 counter 加这个加里奥嘛。counter 加里奥是真的有。那再来看，尤其他是辅助的加里奥，活动范围就更加受限。是，哎呀 ，AJ， 你这算 counter 吗？拿一个赛恩 counter 一切啊 ，counter 一切。不过话又说回来 ，AJ 一直都是比较擅长玩坦型的英雄，然后去打。 很致命的开团，跟不知道为什么在坦克身上可以打出大量的伤害，尤其是像泰坦那种类型的英雄，拿了个波比，然后他伤害占比还打得挺高的，对的。所以这一场呢，塞恩因为还在9.3 nerf以前哦，也是可以期待的。那他们的阵型我觉得特别有意思的一个地方就是说，你会发现就这个队伍，他们真的是强调战斗力，看这个。
最后这英雄打野的选择补了一个很强的，一般的战队是不会这么选，一般战队会觉得说我这个时候就是可能补个前排补个开团，没有人会想过我要补充这种战斗力跟功能性的英雄。对，就可能毛哥你这时候想的会是像猪妹之类的这种英雄，不过其实在 NOC 这方面的话他自己也有一定的开团功效，没错，当然这个要取决于他前期的一个发育程度。而另一边的话，在 RNG 的阵容里面，本身这首这个老司机的选择就已经是表示了对自己双 C 的一个信任，那这一把 RNG 可能还是要以一个支援打团为主的一个战略思想了。对的，而且 RNG 很重要的一点是中野前期是要想办法发育起来的，对，而毕竟侠的时间点肯定是比较靠后的啊，一个射手英雄，赛恩上单啊是个坦克，所以不论如何呢 RNG 中野的节奏要有，这 LZ 的这一手尤其很前面选的，前面也谈到说跟自信是相关联的，这一场的 RNG 的中野联动是重中之重，换句话说呢 TOP 这边也要想办法防守了，在拿 NOC 的情况下防守呢是非常非常辛苦的，因为本身缺乏控制的能力，这个防守要非常非常下功夫加上反蹲。对的，这个其实很有意思啊，因为两队有一个各自给有一个很有趣的数据。首先 RNG 目前是全联盟里面韧性最好的一个队伍，因为他在15分钟落后的局面下仍然保有 66.7%， 也就意味着三分之二的胜率，在全联盟里面排名第一。而另一边的 TOP 他现在是整个联盟里面最会滚雪球的队伍，他目前的15分钟20分钟25分钟的经济领先排在全联盟第一。所以当一个最强之矛打到最强之盾，究竟结果会是怎样，这一局拭目以待了。也是符合我们一直说的这一场比赛的关键之处跟重要性，现在我们一起进入召唤峡谷。就知道我就知道老干爹，可惜刚刚上一场已经输了，不过我们理解大家对于老干爹的爱好吧。在 TSM 没落之后呢我们邪教邪教我们有新的邪教了啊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即时符文余震的这个瑞兹，这也是从前不久从 LCK 开始吧就逐渐的也流行起来，而且包括这个韩服高端的 rank 局里面也大部分的瑞兹也都这么玩的。确实在现在来说的话，我觉得他们这样子，因为既然是在余震瑞兹的话，这个中野的配合会稍微好一点但这样的话 TOP 在梦魇六级之前啊基本都是一个守势，对，就 TOP 在最近也会尝试一些就是说非进攻的那种阵容，包括说像打京东的第一场拿了一个双射手，但是打的前期也打得挺好的，这个还真是挺有意思的。没有错，好，虽然蹲草稍微阴了一下但是没有任何的效果TOP 的下路双人组非常提防，双方的打野的这个动向就是各自想要去各自半区拿一条核心，以及Karsa这个皮肤是，这什么炫彩？我第一次见那个炫彩。你别问我，我现在已经从我已经从几年前的皮肤专家，现在已经变成皮肤盲了。我这个应该是不出意外，这龙虾的一个炫彩吧，这挺有意思的。符文方面在瑞兹这一块带了一个护盾猛击，然后这个后面的还是骸骨镀层以及过度生长。好，主要是瑞兹还是一个比较容易在每一波战斗中反复触发护盾的英雄，还是比较经典的天赋对他来说就这种他上来我反手一个符文禁锢触发余震之后你打不动我，对的，那勒夫兰也挺头疼的，而且他触发符文禁锢就太简单了，因为毕竟对吧纸箱的，对的，而且挺有意思的一点就是我之前二十号的时候 ESPN 又发了一个榜ESPN 著名的毒奶榜，是的，然后 TOP 跟 RNG 分别列在了榜单的第三位跟第五位最主要是呢这个我们赛区今年的排名肯定会比往年都高嘛，对吧目前的话都是这么样一个状态。哇，上校你来了，上校好保守啊，上校不过其实这一把我挺赞同上校的意见的，就是不是说谁用谁劣，而是真的两队的阵容就相差无几，上校最近都给出这种越给越保守，天天越来越保守，代码可能改了，现在就可能看的东西更多一点了人会成长嘛，上校也是，上校你这样不行啊，上校你知道你的特色是啥吗你干嘛消灭自己的特色这样真的撑得下去吗上校但是下路的对线目前来看 RNG 打得相当着实不错在这个对局下面来讲的话并没有什么的落后中路看有没有要动一波卡萨伏击
Karsa 在最近的这个比赛里面对于小虎的照顾真的是非常的悉心吧，因为说实在话以前 RNG 的这个打野动态就基本上都是靠下半部的，但在最近你们去研究这个这四场比赛 RNG 的这个打野动向图的话，我发现都在中路。嗯，那也是延续着，这也是为什么大家分析 RNG 说即使在 UZI 这一波的回归之后呢，还在延续上中野进攻的风格。但我觉得这是一个然后熊熊就吃嘲讽了，你知道吗？就我们本来赛前就有想过说现在对上 RNG 的这个队伍的打野位会不会就受到 UZI 这个 ID 的干扰，这是一个很有趣的这个迷思。那这边按了一下呢，其实也是告诉你，不但告诉你说我知道你在那，而且还隐含着一种你别来了的味道。差不多差不多。但是对方到底会不会听话呢？这时候又变心理博弈了。嗯，对吧？不过要防的还是得防，就是等到六级之后啊， RNG 就一定要防这个瑞兹跟梦魇突然来下路包一波搓一波麻将啊，防不胜防啊，这两个人。其实关键就还在于说小虎的中单要打出推线来，只要打出推线来，那 Knight 就不能随便跑，下路就不容易被打麻将。目前来看挺难的。对的，这个余生瑞兹让他感觉连上去耗血都懒了，就说实在的好像没意义。是，而且加上妖姬前期吧，他没什么推线力度，他这个唯一的推荐技能 W， 你如果交在冰上了，那这个时候瑞兹就可以跑到你面前去骚你了。没错，这也难怪就现在余生瑞兹大流行，这实际上打起来感觉像是一个利桑卓。他的手感，他目前对线看起来像是一个利桑卓。对，然后他后期的这个边带上的作用又比利桑卓要来得更好。哎，对，利桑卓是真的很容易一个，就你前期打不出作用来，后期就很尴尬。然后开门的功能性有强，就包括说推进以后转大龙等等的，转线的能力非常强。对，哇，这场的开局还是比较和平的，完全出乎意料之外。原本以为是一个烟硝味很浓的对局，我们来看一下上单两个人拼的火热。加特给到大招，再跳进闪现进塔内 Q 一下，把 AJ 的人头斩下，拿到本场比赛一血。哇，这一波是来自369对 AJ 的一个单杀呀。对的，一血吃鸡买一赠一，如果有来不及扫二维码的也可以先截个屏嘛。哇，不过说实在话 AJ 在最近的比赛里面找这个厄加特的道也找的挺多的，他对 VG 的那一场也曾经被车厘子对位单杀过。主要就是这个英本来厄加特这个英雄就是坦克杀手，再加上呢你不管血量有多少，只要线到了就是死啊。其实主要是什么呢， AJ 这个闪现啊 Q 没躲，大招也没躲，等于这个闪现是几乎白交，闪现之后任人鱼肉。这一波有点惨。哇，那这样的话接下来厄加特在中期的作战能力就要重新评估一下了。那 TOP 这边尤其是对于这个369这个选手很有意思啊，他的15分钟的这个参与击杀数是所有上单里面排名第一的。换句话说，打野其实到上路基本都会给他带来一个击杀的收入嘛，否则他也参与不到，对吧？对，而且对于他本人的这个支援倾向也是逐渐在提高，他自己也会很擅长去支援上半区的战斗。我觉得在德杯那个时期的时候，369还算是比较偏门战士英雄的玩家，但现在呢已经是渐渐的转向团队了。就尤其是年前吧，年前有几场 BO3 他拿了好几场鳄鱼我记得，但是当时的鳄鱼就玩的其实挺力不从心的，然后后面就逐渐慢慢风格转变过来，发现挺好用的，尤其在最近他的厄加特的表现是可以这个收获一些掌声的。RNG 的视野做得好好啊，这已经是熊熊又被找到了。这点也可以在数据面上体现，目前 RNG 的这个插眼数以及拍眼数都是排在联盟第一啊。小提一下，确实就是一支队伍能够有强大的反打能力的情况，通常是在运营上面有所加强。对，所以这跟插眼数是息息相关的。对，这个也是就 RNG 作为一个历史比较悠久的队伍嘛，运营肯定是没有错啊，肯定在运营方面的功底是深厚的。中单的话，小虎现在还是能够把兵线维持在一个比较靠前的位置，这可以舒缓一下下路的压力。他自己上前的这一踏并没有被定住，熊熊就在边上，刚才那一瞬间老实说是有一点危险。真的那一下就如果说 Knight 定住了他，就关键不出手了的话，我觉得熊熊肯定会飞的。六级的熊熊就飞出来，就算乐福来有一个这个 R 技能换的一个 W 出来，这一波也很有可能会死。但是卡萨开始动了，卡萨这一把一反常态居然先来控小龙。这一波有趣的地方就在于说RNG 的下路是推线的，中路也推线成功了，然后又看到 Knight 去拿蓝了，
三这个条件同时达成的时候呢，打野刚好在龙生附近，直接把下路双刃图找过来就可以瞬间动手，因为你完全确定梦魇过不来。对的，这个其实说实在话挺陌生的，因为在近几场的比赛里面 ，RNG 的小一条小龙没有拿过，就是第一条小龙从来没有拿过，每次都是选择拿峡谷先锋。对的，他们的峡谷先锋控制率100%，然后第一条小龙控制率0%，非常极端，可以说是把剧本倒过来写了。嗯。 不过这一把卡萨也找不着什么节奏，到目前为止，但在这个刷野术方面是领先了 NOC 挺多的。然后下路方面，目前 UZI 也是占得了一个补刀上面的一个优势，然后线权方面也是一直由 UZI 掌握。最主要是这个线权啊，这个线权非常非常关键。那当然，家里要跟牛头之间最大一个区别就是能不能帮推进，其实是有体现出来的。嗯，对的。而且现在真的推完线了之后，小明就会有意识往河道靠。 这个也是感觉到了，就这段时间 NOC 很有可能会去照顾小虎。这第一条的土龙，我觉得龙属性上面来讲，也有可能是吸引了 RNG 先做龙的原因吧。嗯，你看龙区附近的视野可以说是下了血本在打的啊。但是上路这位逮下户有点过得难受啊。嗯，这个上路这个在被单杀一次之后，补刀方面也落后了一些。 已经没办法了啊，被单杀一次之后已经不能在对方面前大小声了。不过他现在身上有一块表，有块表，那接下来这一段时间的一个安全情况还算不会让人担心。这波梦魇的视野目前还没被看到，还没视野的边缘，应该没有人有空就是瞄这个地方的技能特效，所以 RNG 还没有发现。是，这个应该是熊熊很谨慎，他一边在打的时候，其实一边控制了他打野怪的位置，不要靠前的。啊，对的。 这369还在控兵线，这样子的话，相当狠 ，AJ 更难受了。但是小明现在真的走的好勤啊！现在就是放 UZI 下路，因为本身等到霞的等级起来，然后有一个 BF 大件之后，下路基本一个人推线问题不大了。已经是能够放任他一个人，让小明稍微有点游走空间的情况。镀层第二层看起来这一波好像打不了。嗯。 牛头一个人在这个位置，小虎上前一波，脸没有练到，实际上练到也不能怎么样。熊熊就在右边，打的都很谨慎啊。因为这两个队伍啊，目前在赛季初都各自收获了首败之后，现在都是一个连胜的状况。嗯、Top 一个4连胜，RNG现在一个3连胜，所以谁都不希望自己的连胜在2月份的末端被终结。没有错，直接挂上点燃，因为反正也是密集换出来的。 但三六九这个矿刀已经差不多了呀。对，快发行了。哇，小虎中路打的有点着实有点难受。这个遇到了余震瑞兹，感觉好像是一定要难受的。嗯，没什么办法，就勒夫兰自己身板又脆。对的，这个对局我是第一次在比赛局上面看。啊，卡萨这一把真的一反常态啊！就这一把就不打上中野了，这把打下半区。 这应该是年后来说 RNG 第一次打下半区的这个前期战术，会不会 UZI 已经暗中收买了卡萨？<笑>就前四把比赛，这个 UZI 打得不太舒服，<笑>回去请卡萨喝杯奶茶什么的。反正虽然是一边开玩笑，我觉得很多还是跟这一场比赛前期的龙属性刷得非常给力有一定程度的关系，啊，也加上对线的时候本身还没去帮过。 对线就对得很顺利，也有关系。对，哎，这波肯定要开了。这波看一下，小明先发给到大招，那这样子的话，那个关灯没有影响小明的大，但是旁边熊熊还是选择过来，因为三六九已经 TP 到场。这波怎么说？先杀熊熊，而里边还有个 TP， 这一波应该是 AmazingJ 的 TP。熊熊能不能留下？有个点燃，点燃之后由小虎收掉了熊熊的人头，而里边 LokeN 跟老牛也赶到，但是2连直接被 AJ 的开车无法阻挡的特效规避掉。 哇，这一波最后 AJ 闪掉了这致命的控制啊，是帮 RNG 的团战收尾收的还不错。哇，这一波说实在话，我觉得小明的这个先发大招，我觉得来得很关键，不然等到熊熊先关灯的话，那这一波人数上，但是下路这时候一波开车 UZI 被拦了一个后路，漫天飞雨之后进到塔内的位置，还是遭到三个人的击杀。这也没法子呀。 对，真没办法，就是 Top 在上一波吃了亏，那这一波怎么办？我要讨点东西回来。UZI 就，我们再看一下，就是前面那一波团战，两下踏之后先带小明先进场，这时候熊熊反应过来，一个大招过去，但是被小虎拉开了距离。
这时候 Karsa 盲僧的这个 RQQ 还是比较关键的啊，是让熊熊按出了秒表之后还是倒地了。对，就说实在话，我觉得 RNG 最不应该是预见到了熊熊肯定在反蹲中路，不然的话不会用这么就是僵硬的这种进场。就因为你让勒芙兰二 W 进去，然后让加里奥投放进场，这种入场方式基本不用想留到人的，就是。 打得其实相当的拼命啊、对的，就这种方式就意思是什么呢？我知道你在反蹲，所以我这一波就是要先让加里奥到场，然后我们正面对垒打一个三v3。而且呢，如果说呢，你没有人在反蹲的话，你瑞兹还会撤。哎，你有人在反蹲的时候，你这个时候只会反蹲的打野上，对的，他不会选择撤，等于请君入瓮嘛。对的，对的，对的。那这一波又是让 RNG 拿下了第二条水龙，而另一边的话。 就刚那一波击杀了 UZI 之后 ，TOP 的下路应该是 LokeN 这方面是吃到了一些镀层钱，而另一边的话 ，AJ 好像在上路也稍微吃到了一点，不过14分钟这个镀层已经掉落了，所以前期节奏没有拉开，经济也没有拉开。现在这个局面可以说是双方都没有很满意，但是都能够接受，都能够接受。其实左边 对 TOP 而言是稍微好一点的，因为。 目前局势没有明显的变化，但对 TOP 来说的话，他中下两个 C 位后期的载制力都非常强大。对的，这个就是 TOP 在后期更加不用担心自己的这个战术，打团可以打分带也 OK。而 RNG 的话，这边就可能要担心自身的中野在中后期的一个作战能力的问题。对，然后左边在开团能力上来说，也有牛头、有梦魇、有厄扎特等等的单位在啊，就开团能力也没有太过欠缺。当然。 RNG 这里有赛恩的话，开团是直接的多了。这时候，喂，是来做视野、做侦察的 Benz 被逼出了大招，牛头这时候架着大招想要往后走，但受到伤害相当相当的重，大招马上就要结束了，还没有拖出，啊，是最后遭到 RNG 4人围殴倒下。这一波 Ban 的大招开的稍微早了一点点，在那个嘲讽生效之前 ，Ban 就把自己的大招开了，导致自己还是被控到。那接到控制链之后，没有闪现的老牛那是走不了了。 那伊塔也有了，这一波 Karsa 跟小明的一个节奏联动是帮助红色方拿到了一血塔，而且也真的是因为 TOP 有点在意视野啊，让 Ben 过去，所以才导致了这个惨剧的发生。我觉得，而且这也是 RNG 在近期啊，他们唯一的一个一塔一血塔拿在了下路。哎，对的，这四场比赛里面，这个 RNG 所有的这个一血塔全部都爆发在中上，都是下路放生吗？对，前面的比赛都是这么打的。 而且峡谷先锋啊，很意外，到现在双方都无人问津。一般来说的话，现在的比赛在峡谷先锋刷出来之后，就会有很多人投注重本下去控制的，因为毕竟14分钟前，如果能拿到按下去就是两个镀层啊。对，换线了。现在 UZI 的发育非常的良好。嗯。 TOP 的反应也非常的快啊，这边是 RNG 主动的，因为推完下塔发起的换线，但是 TOP 已经立刻应对起来了。对。 不过另一边 LokeN 的发育也不差，因为 LokeN 也有一个人头，然后同时也吃了一些镀层钱，相 TOP 不大的啊，你看他们都没有人头上长出赏金来就知道了。对的，所以这个 LokeN 一旦后期啊，他发育成型之后，右边就只能去依赖盲僧看能不能把他踢回来，以及小虎能不能偷伤害。不然的话到后面的话，这个 LokeN 其实不太好解决的。如果没有明显的优劣势一直僵持到后期的话，就 LokeN 会有比较大的发挥空间吧。因为真正到了后期，盲僧你跟我说在正面团要把一个 AD 踢出来，我觉得难度过高了。过高了，要考验盲僧的技巧，也要看要对手配合啊，对，给不给机会。不过刚 RNG 这个峡谷先锋拿完了之后，先锋之眼给的小明。 我觉得这个挺玩味的啊。对，确实一般来说常规是不会这么给的。但刚刚 TOP 掌握到时机，成功的把下路一塔给拿了下来。有369这边再收获一个塔钳。其实现在这个时间点 ，TOP 打团是一点不虚啊。369强，凶真的凶。对，但是现在有个问题，就是369能不能跟上熊熊的开团步伐？哎，这个是要有个问题的。所以369也推完线就早早的往上面靠近。 不过现在369又回去了，他要打团的话，肯定碎片是要捏疾跑的。他不捏疾跑的话，应该没法参加这个。但他现在身上是个治疗啊。对的，那治疗呢？估计他还得跟这个三磨蹭一会儿。就先把治疗给蹭出来，要不看一下。但是我不觉得 AJ 会靠近他，因为这个兵线的位置，包括说红区 RNG 是视野匮乏的，所以 RNG 下路应该是完全不打算推线目前。
反正这两个人相看两厌，哎，你在线上我就去游，你不在线上我就回来吃兵，互打的意义稍微小一点。嗯，三六九也走了，对的，就这样。换我去看一波野啊，看一波看一波。风龙刷了，我去看一眼。20秒左右，那这一波其实这条风龙的话，价值相对的比较小。哎，这一波摆到背后，但是无所谓了。而且重点是熊熊跟 Knight 过来了呀，这一波是要拿一些开刀了。哎，挡在前面不让你开车。哎呦，这波熊熊直接过来撞上来造势，然后强行拦截了之后，然后 Knight 再支援过来，捧住了再卷进去，三人夹击成功拿下 AJ 人头。与此同时 ，RNG 上路放出峡谷先锋。小明 UZI 一波的强势推进，加上 Karsa 已经侧边到位掩护，这波是想要强行拿二塔的味道。Karsa 在摸位置的，这个 TP 也不能取消，怎么办？下来立刻被嘲讽 ，RQQ 以后应该更伤害。而且 Knight 没有下来 TP 的时候塔掉了，这一波369没有跟 Knight 同时 TP， 这一波抓 AJ 的这个边有点麻烦了，连下了三个塔。甚至还要撞一下这个，撞一眼水晶，对的，撞一头水晶。这一波 RNG 的进攻是连下三塔，我的天！是的，这一波其实 TP 起来的时候，我当时心里就存疑，觉得这一波会不会有点着急。但是我后来一想，有可能是双 TP 下来，但没有想到下来的是个369，然后 Knight 双 TP 不同步，对的，双 TP 没有同步，而且塔掉了，导致 Knight 没有下来。哇，那这一波情况就急转直下了。AJ 这一波当时被抓到的情况下，我当时看小地图 ，RNG 所有人没有人想往他那边靠，所有人就 AJ， 你这波走好。我们前面也讲过嘛，RNG 就没有做红区的视野，下路是没有想要推进的，对吧？是的，我们前面才讲过这个话题。然后呢，就在这个情况下 ，TOP 还是选择三人投入去抓 RNG 的 AJ， 最后导致自己上边防御空虚，连掉三塔之后，连水晶都被撞了一头。不过目前水晶还没有掉，上路只能算是防御空虚，还没有出大事。对，看下这一波，这个 TP 下来的时间不及时问题，我觉得。其实你会看到369其实很肉很肉，他在所有的控制时间之内他还撑了一段时间。如果说这一波 Knight 能下来的话，虽然说 Knight 也会被嘲讽到，但至少两个人再加上有一个余震的这个 Knight， 我觉得这一波蓝色方可以稍微操作一下。但是我现在重新看了一遍回放之后，有一种感觉，就是塔还是会爆，就是他早一秒下来塔还是会爆，塔还是会爆的话，厄加特就还是会死。那倒是，对，那最后的话就会变成说，其实 Knight 没有下来，说不定是少给一个头。我说实话，有可能啦。但是我觉得 Knight 因为是个余震瑞兹，从那个局面下要走回高地塔下，还是应该办得到的。嗯，但是你结局看，你刚才看回放的时候有没有注意到，就是他 TP 没念完，其实最后是那个加里奥锤一拳，那个塔直接没了。的确，对，所以我觉得他下来塔还是没有塔，他们应该还打。所以其实 Top 这一波选择把二塔果断的放掉，可能会是最好的。可能两个人，你干脆要不就念回城。对，踢后面，而且上一波 AJ 就卖得很果断吧，他是连秒表也没有按，就一点操作都不想操作了。我这波我就双眼一闭，往地上一躺得了。他其实有一直在找开车逃的位置，但是他们卡得非常好，没办法，这个梦魇强行追尾，你就拦不住啊。这时候想要把 RNG 的四个人给拦下来，四个人要从窄口出去的。厄加特现在用一个非常快的速度冲了上来 ，Q 一下减速，小明被留在最后，要断后吗？没有，不需要断后。AJ 赶到了，是一个五人的正面团。AJ 攒了一个 Q， 并没有等到 TOP 走过来就释放掉啊，这一波是没能打起来。对的 ，TOP 这段时间很着急啊，因为他们有熊熊身上刚出的复活甲，然后同时这段时间厄加特的装备非常好，所以他们急于求团。一波车迅速的开到中路之后，就中路的进攻位置，但是小兵只剩三个残血远程兵。RNG 直接收掉之后 ，TOP 没有继续逼迫中路一塔。这时候 TOP 一字长蛇阵入侵了 RNG 红 buff。想打架，但是 RNG 反推中路兵线，对，非常想打架，但是就是 RNG 没有给到这个机会，反倒这一波没有好位置去清兵啊，对，被恶心了一下，被卡住中路回线的位置，然后被恶心了一下，打了一大段的塔血，对。不过上一条风龙还是由 TOP 收了下来，哎，下一条又是个风龙，一分半钟之后。到目前为止啊 ，TOP 所有对局里面，他们对首条大龙的争夺率是非常高的，而且首条大龙之后的胜率也是非常高的。那这第一条大龙现在不好说 ，RNG 想开闪现，直接躲开了 AJ 的这个 Q 技能，但这个还是不太小心，把自己的闪现给打掉了啊。嗯，六九，
这一波三六九是觉得自己在拉E技能，很有可能会被这个残虐猛击给打断。所以保险吧，交了一个闪。因为他拉E的，因为AJ快蓄满了，他拉E的话 ，AJ 肯定秒放。对的。还是想开啊 ，TOP 这一波在左河道慢慢的蹲视野、排视野，然后很有可能这一波会去大龙 B 团，怎么说，直接开打。 这个是直接开了眼睛的话，因为被反掉视野。目前 RNG 还在慢慢靠近 ，Ben 的跑路的姿势呢，已经告诉 RNG 他们真的在打大龙。哎 ，RNG 人手不够 ，Top 果断的转大龙，一波顺利拿下。哇，这一波 RNG 是感觉你这波在装，但没有想到对方是真的在打，而且有卡莎有羊刀的情况下打得非常快，加上瑞兹其实打大龙也是一个不错的C位。RNG 稍微有点估计错误，让 TOP 顺利拿下大龙 buff 之后，这里要展开一波推进了。前面的这个兵线攻势在这个地方会被 TOP 反推回来。哇 ，TOP 这一波的决策做得相当的诡谲。 在一个有瑞兹的队伍里面，就是各种转真的是要认真提防。虽然刚才并不是靠开车进去打的，但是真的要认真提防。对的，对方转线的全团的跑大图能力太强。那现在对于 RNG 的防守来说，怎么清兵这是个问题啊。如果说TOP纠结五人之力直接中路齐推，这个兵是不好清的，只能靠 UZI 一个人清。像小虎的话，就只能在侧面去慢慢的找输出角度。他的魔影迷踪如果给兵的话，不太够看。对的。 这边确定自己草丛里面视野有排干净，小虎在试着蹲，但是呢 ，TOP 是先用一个眼插了出来。RNG 率先开了这条风龙 ，TOP 感觉时运非常一般，是在中路疯狂推进中。这么一来的话 ，RNG 的这个中路塔的回防会有点难受，一样跟刚刚一模一样的剧本是被堵住了进入中路防御的口子。这一波 RNG 被隔开了，但是好在只是 Ben 上来的时候并没有被后续的这个队友跟上，但被隔离出来的牛头 Ben 被打出了大招，这一波 TOP 是要撤退了，瑞兹开一辆车要给牛头撤退，闪现的一个嘲讽没有拉到，这波车还是开了出来的，正面的话 AJ 已经顶了上去，吃一个二连，小明后续给一个大招，然后蓝色方的众人及时拉开，那这一波双方可能要稍微的拉一下，但是三六九直接开阵容要想要留卡萨，卡萨转头。 又被敲了，这一波是勉勉强强断了下来 ，RNG 接着是在寻找反打的机会，小虎在侧边偷一点伤害，盲僧隔墙，哎，被眼睛插了出来，那这一波的话，双方各自拉开，好敏锐啊，被刚才那一下，一看盲僧绕不见了，立刻往 F6 里面插了一根眼，对的，动作很快。 否则卡萨那个位置的话，绝对是想要做一些坏坏的事情。对的 ，TOP 这一把其实对卡萨的盯防还盯得比较紧的。是的。 他们这一波的话，回家补给之后，立刻又叫 TP 上线，要维持兵线的压力了。大龙 buff 还有大概三分之一的时间，所以想要趁着这个大龙 buff 的尾巴，赶紧多拿几个塔。下路这个看看 RNG 的清兵力度如何？两个炮车，一炮一炮的锤，没有远程的清兵的技能啊。但是 Knight 的这个 AOE 法术熔都传染的好痛呀！不行了，顶不住。 那两座塔，中路一塔，下路二塔，这一波 TOP 也是把经济扳回来了非常多。TOP 的拿大龙之后，拿大龙的决策很棒，拿大龙之后的运营也很棒。对的，这两点就是被他拿走三座塔是必须要给的。经济方面的话，上中 TOP 都占优，而另一边的话，在 打野 位跟 AD 位上 ，RNG 占优，然后 辅助 位也领先了1500，小明也挺有钱的。公共经济，我感觉是，因为毕竟团队拿了五座塔。 主要镀层嘛，在下半部吃的比较多，然后小明也分了不少。对的。不过这个时候霞的无尽出来喽，这一波霞有无尽，而这边 LokeN 是还差第三件橙装的。对，没有错，而且第三件是一个黄插装。那目前领先个半件 ，RNG 看怎么样来做决断，因为霞确实是到达了一个 timing 点。 如果没有要等其他人 timing 点的话，因为你还有可能觉得说我可能要等妖姬的 timing 点，但是我觉得 RNG 这个时候可以尝试一波看看，因为主动能力上，我觉得 TOP 还是更好一些 ，TOP 包括说正面 369， 疾跑或正义荣耀上来，加上瑞兹，加上牛头，加上梦魇，其实主动能力还 TOP 好一些。对的，但说实在话，妖姬的 timing 点已经过了，你从小虎第二件选择了一个金身，你就会看得出来，现在小虎就是在前期没有找到节奏情况下，他就尽可能的只能做到游击骚扰的一个作用。是的。 没有，就中野前期没有动起来，毕竟打野方下方的比较多。那这么一来的话，重心可能就会转移向射手去接管比赛。对。
后期打团肯定还是 top 这边稍微要好打一些。对的，那 RNG 在这段时间的话要看好自己的策略，如果说 top 选择分带，那 RNG 是选择开团还是选择去对着去防守分带，这个都是要思考的问题。而且提醒一下各位啊，这个我们屏幕下方有两队的一个二维码，大家可以通过扫描二维码为各自喜爱的战队去打 call。 对的，可以购买战队的图标。这边是采取中下两路的齐头并进 top 的一波进攻，但是在 buff 消退的同时呢，效果其实比较一般的 top 这时候集体回城应该是要整补来迎接一分钟后的大小龙团。哎，大龙还有一分钟，小龙也一分钟出头，不过又是条风龙，这一把刷了三条风龙。今天风大啊，但是对于战队来说的话无所谓，这个时候刷新的小龙就是反正把它 A 掉， A 掉之后等远古龙就是了。不，今天不是风大，今天霾比较大。今天霾是真的大，所以我觉得多刷点需要一点风啊，需要 吹点风啊。来看一下三六九上单的一个推进啊，为了大龙做准备的兵线推进。厄加特也在感知自己的这个春哥甲了，嗯，石像鬼石板甲也有了。那接下来的话，左边打团容错率好高呀。感知自己的复活甲，听起来很像那种你娘连夜给你缝了一套那种感觉，是吗？特别带感。另一边的话，右边是三个金身。两块秒表，一个金身在手，也有一定的操作空间。感觉卡萨率先 Q 了一下，不过因为 Q 到牛头，没有什么欲望。两边还在互相的试探，看到了这个时间点，就是两边的 ADC 要接管比赛了。这个时候就重点看两边的 ADC。小虎还在尽可能的想要去 poke 偷点输出，但是偷出来效果微乎其微。圣影荣耀吓你一下，三六九虚晃一枪转头，大家回首去掏这个风龙。卡萨打的速度相当的不错 ，TOP 已经掩护住了。RNG 这个时候的话，一般来说是往左侧稍微清一清眼的，直进卡住中路兵线之后，立刻往大龙区拐 ，TOP 被迫要往大龙方向前进，风龙是拿了下来，收益比较一般。但在这个时候 ，RNG 已经全部抵达大龙坑了，在大龙坑里面直接 A 了起来，要把 TOP 给吸引过来。大龙现在血量还非常非常健康 ，Ben。三六九两个前排顶在前面 ，AJ 草丛里面抬一个 Q， 抬到两人，加里奥给一个大招，但是他们立刻拉出加里奥大招反过来牛头，这个时候 WQ 挺了进去，进去之后盲僧率先遭到击杀，这个时候他们想要往前打 ，RNG 扛不住这一波的正面伤害 ，Knight 再开传送门往前追击。明决定留下来断后，断后的结果也是牺牲了自己。这一波 LokeN 基本上是一个 free 输出的位置啊，没有人能管到他。这也是我们在赛前 BP 的时候有担心过 LokeN 这个阵容里面，他到了后期基本没有人能够找到他的麻烦。而且因为 RNG 率先动大龙的关系，所有人的位置非常靠龙坑里面。AJ 即使第一时间 Q 蓄满了，抬起两人，这一瞬间 RNG 根本没有接战，等人走过来的时候，控制早就结束了。对的，这一波其实是 RNG 没开到的。对，就其实这一波 RNG 想在这个时间段去以逼大龙的方式来开团，我觉得可能是稍微欠妥了一些。你可以往里边站一站。对的啊，但你不能把大龙开起来。对的，就是无论如何你不能够用两边的前排就这么头撞头的开，因为我们刚刚有说过左边的前排他保命的东西太多了。对的，我们看看这一波，你再看一次啊，残虐猛击 Q 起来两个人，哦，没伤害啊，零伤害为零嘛，这一瞬间，然后当头一撞，撞完了之后加里奥下来一个大招也没拉到人，然后小明的这个 W 也只嘲讽到了一个 Ban， 然后这个时候 LokeN 在后面输出完的卡塔直接一个大招转到了这个整个战场的后方，而且所有的技能，所有的人，梦魇进场，牛头进场，所有的人就是对着 UZI 的霞锤。那么你一招漫天飞雨飞过去之后，落地就被锤死。哇，而且你看一看，现在 TOP 这一波打完了之后，上一波没打出什么道具来。对的，这一波左边两个春哥，然后再加上厄加特马上也有的春哥甲，他现在身上有一个秒表，而右边现在来说的话，这个 AJ 的秒表已经被打没了，有一个石像鬼石板甲，然后还剩两块金身，但这个容错率相比左边是有点低的。对，而且左边现在这一波的推进很难处理，前面就已经看到 TOP 的分弹 ，RNG 是很难应对的。然后再加上这一波大龙 buff 加大经济，哦，这个分弹基本上是一定上高的，只是上几路高的问题。对的。
TOP 选择的是一个比较集结的打法，但中路的兵已经进了，只是没有人去给 buff 帮推，这就是没打分带。哇，其实我觉得这个时候 Knight 去分带会不会好一些？嗯 ，Knight 分带，而且真的，你要真有人管的话，开一个门把兵全部带到右边的塔下，这个下路的塔就爆了，常见的一个瑞兹套路呢。上校，多少分钟之前我记得这两个数字倒过来的。上校是这样的啊，熟悉的上校又回来了。 主要现在 top 有个问题，手短，他们手短的话，他们不分带，其实高地要上也不简单。因为他上高就是对，怎么说，就是督着炮车推嘛，对吧？那肯定就是看着炮车推。那你最好是有越多路看炮车越开心啊。对，可能现在他主要还是担心吧 ，RNG 会开，RNG还真开了，直接撞上来撞到那个开大的Ban，这一波开团目标不好，所以 RNG 选择全员回撤，同时熊熊也是开了一个大避免的小明，直接给一个坐标。 来到战场的中央，但是这一波 RNG 长线的开团也是直接把 TOP 这一波推进给逼走了。TOP 应该是想退了，大招交掉比较多，一次交出了瑞兹加上梦魇的大招，TOP 这一波就顺利撤退了。那这样的话 ，TOP 这个大龙怕是拿不了高地了。对的，1分钟之内啊，这个说实在话，其实啊，如果说这个时间段让 Knight 的瑞兹去上路分带，我觉得对于 RNG 这边防守的调遣人员来说会比较的吃力。 而就是说 ，Knight 在中路的话，他还是说更加担心说正面的队友会不会被开到。其实就是看你到底怎么样做决断。你就算是梦魇在侧路开也可以啊。你在梦魇在中路带，然后就是看到人就退，那有机会就放大，其实都是可以的。那 Knight 刚才的想法就是，我觉得我正面已经完全不虚了，所以我选择五人正面推。其结果是不好的，但是我们这是结果论啊。的确。 那大龙 buff 也是最后10秒钟，这个尾巴结束了，那很可能两队之间的胜负要拖到第三条大龙才能决出，非常有可能，因为这条大龙是成功的由 RNG 防守了过去啊。但是远古巨龙马上要刷新了，但是两队的元素龙都挺一般的，对，但对 TOP 还是相对有利 ，TOP 握有主动权的情况下，这个远古龙又是一样，我可以先站住位置，对，因为我有先手权，而你没有，对，然后你看左边这个三个冲哥甲，真的头痛。 打不动了呀！现在对，就 RNG 没那么多的输出，可以把这三个冲个甲依次击破，然后再把站起来的人全部都击杀掉。这个对于 RNG 来说太难了，而且不能威胁到卡莎的东西过少啊。嗯，盲僧这个时候进一波的话，卡莎可以蛮轻松的应对的。但是 RNG 先站到了远古龙位置，而且把远古龙血线打下到一半，速度进度相当的不错。梦魇这时候开启大招，选择往上飞，飞了一波小虎，把小虎打出了分身，并且越墙而走。这个时候下边再度一个进场，但是连上来是盲僧被盲僧一脚给踢开复活甲，也爆出来了。这个时候小明的加利奥一个大招砸进场，把后排的厄加特给控住，厄加特并没有办法解决后排进入了冲个甲的复活状态，遭到 RNG 的手势。与此同时，前方战场卡莎开始进行疯狂输出，一波是击倒了赛恩的僵尸。哇，这一波的话，双方只是兑换了一个前排，但是对于 RNG 来说肯定是赚的，因为古龙没有被打下来。对，而且再加上我们刚刚有说这个春哥甲击破加上手势击杀人员的这个难度，但是这一波 RNG 是成功的把对方上单的春哥甲以及熊熊的春哥甲全打了出来，而且击杀了上单。没有错，而且 RNG 又强行利用打远古龙让 TOP 不能够回家获取做兵线的推进。哇，这一波 RNG 的团战的阵型操作的很好，但是这一波4对4还要继续打，这个远古龙的耐心值逐渐被拉了回去。 又回了一小口血，小虎在侧边只偷了一个 Q， 伤害非常一般 ，RNG 的状态血量不是非常健康。这时候 TOP 因为腾出了一个 TP， 所以让 Knight 先行回家，以后再度 TP 满状态进场，但是牺牲掉的是远古龙的血量，远古龙血量下了3400血，非常危机，一触即发的状态，远古龙再度回血啦。这时候又来一个 TP， 应该是 AJ 的 TP 将会到场，而另一边369还在复活中，马上 TP 到场，但另一边卡莎前面秒了，这波远古龙怎么说？正面战场上面卡莎的冲锋甲被打了下来，但另一边熊熊已经拿到远古巨龙，而另一边369到场，直接绕后 UZI 倒了。 这一波剩下的应该是蓝色方的一个追剿战了。那既然拿下了远古巨龙，后续的战斗 TOP 就没有不赢的道理，顺利取得一波非常纠结，至少长达2分半钟的团战之后，最终由 TOP 斩下远古龙的龙头，沐浴着龙血，现在往 RNG 的基地推进，而且复活的时间相对的非常的长啊，妖姬被拖到现在才倒，那应该没有什么机会再站起来防守了。TOP 的一波推进，。 应该要38分钟，在40分钟之前，一波结束比赛 ，TOP 将会1比0率先领先 RNG 一局。先持得点的 TOP 靠着狂烈的进攻，及时的偷打大龙，然后还有包括说最后远古龙战的胜利
打到了最后，笑到了最后。其实这把比赛吧，说到关键点上，也就是那一波偷大龙的决策。那一波 RNG 在一个中期本身阵容来说，中野应该发力的时期啊，被对方无代价的偷掉了大龙，所以导致来到了一个对于 TOP 来说更加舒服的后期。而且经济突然往上跳了一大步，然后 TOP 又连拿三座塔之后，在装备的进度上面彻底赶超 RNG， 让 RNG 在后期的团战里面非常难翻。是的，那我们看一下整场比赛的，是那一个，对的，你看一下那个转折点，而且那个经济的转折点就非常夸张，就是啪一下3000经济。对的，但是事实上在前期的一个换线期过程中啊， RNG 也是有一个非常不错的调度，尤其是利用峡谷先锋在上路连撞三塔的一个举动，一度让上校都认为那个时候 RNG 赢面非常非常的大。但是很可惜的就是那条大龙的争夺是让 TOP 这一把比赛非常顺利的过渡到了后期，而后期的阵容对于左边来说还是要更加容易操作一些，还是靠上校抬了一手，还是靠上校抬了一手。上校不关我事，不要说我。好啊，开玩笑归开玩笑，但这一场呢，双方有非常多精彩的地方，包括说我们回顾一下，包括说 RNG 改变了他们之前开局的打法的习惯啊。一方面我觉得，包括说这一场想给 UZI 更好的一个环境，或者包括说这一场一开始是一条土龙哦等等的因素。总而言之呢 ，RNG 这一场是改换了前面几个对局的风格，让下路一开始就占到了优势，并且在前期的小龙上面攫取的小龙跟塔都攫取了相当多的资源。对，其实说到底还是就是 RNG 的中野前期的节奏没起来，对，尤其是在勒夫兰这个点上，我们可能说在这个 BP 层面上考虑来说的话，小虎是认为 Knight 一定会跟我去打一个对线，那我去在搬掉了所有的这个强势中单之后，我拿下一个勒夫兰，我可以跟你去打对线，但没有想到 Knight 选了一个滚刀肉英雄，没错，所以导致 RNG 的中野没有打出一个节奏来的话，那这把比赛其实在中期 RNG 过的日子并不好。这也是回归我们在 BP 的时候聊到的，说先手直接拿勒夫兰的话是冒了比较大的一个风险，因为对手是有可能用某种方式 counter 你，像这一场就是一个余震的瑞兹进线到了一个 counter。 好的，那么比赛结束的同时呢，酷炫神装第七件战马能量不掉线，欢迎大家到京东商城搜索战马能量型维生素饮料 get LPL 同款的能量神装，用满满能量来 carry 全场。比赛结束的同时呢，我觉得双方都要去准备第二场的一个对局。对 TOP 来讲的话，这一场第二场的对局的准备当然会相对的轻松一些了。尤其是这个选编吧，我觉得一会听听看两队的一个选编情况是怎么样的。好，那选手的势力值也已经出来了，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本场比赛的一个选手势力情况。上路369直接碾压了 AJ。AJ 这把也是有点惨的，主要是上路那波被单杀的时候有点伤士气。对的，然后后续的话在打野方面，Karsa一如既往的稳定啊，83点多啊压了熊熊，而中路的话两个中单仅差了0.4的一个差距。我觉得上路这个是真的是太真实的，就上单被单杀，势力9.8，很押韵。Skr， 真的惨，你不觉得吗？下一场看看能不能扳回一点颜面喽。其实还是就是看一下本场的一个粉丝贡献榜啊，哇 ，RNG 的三元大将位列的榜单的前三甲，Karsa、UZI 以及小虎。那这也是我们刚才在开比赛开始的同时的时候跟大家说的嘛，今天登场的战队的话，肯定是要刷占据今天的一个粉丝排行榜了。那么呢，接下来我们可以来猜一猜本场比赛的 MVP 选手应该要给到谁？哇 ，MVP 这个说实在话，我觉得可能给369。369或者 Knight， 但是其实后期的团战我觉得 LokeN 表现也很好，这一把对于 TOP 来说，我觉得 MVP 应该给那一波去决定决策要 rush 大龙的人， MVP 给指挥啊，对，给指挥，但我不知道那个指挥是谁，没有人会知道，而且你不然你看麦克风嘛，你要不要谁说可以打大龙，不然看一下嘛。但这个确实我完全同意你的说法，就是其实赢得比赛最关键的还不是哪一个点位单一一个点位的出色发挥，而是全队包括说他们集结转线，包括说那一下打偷大龙的决策都非常好。对的，那包括说下一把吧，下一把其实上因为据我所知啊，第一局是 RNG 的这个优先选秘诀，他们选了红色方，给大家一个小秘诀，就是看那个战队那个挂赛程的时候，挂左边那个是先选的。对的好，那么呢我们本场比赛的 MVP 选手刚才猜了半天究竟是给到哪一位选手呢？本场比赛的关键先生最终给到 Knight， 85%的参战率，可以说是这个瑞兹不但选出余震瑞兹起到 counter 的效果，对线也起到压制的效果，同时呢整场比赛存在感爆棚。对的，308的一个完美 KDA， 以及目前来说已经达到6次的 MVP 次数，这个有点夸张的。而且在伤害占比上表现也非常出色，其实不是一个中单的时代，其实选的不是一个爆炸伤害的英雄，仍然达到了25.9%的占比。
对，尤其是他的最大的威胁，事实上是对于 AJ 的威胁吧。他尤其到后面帽子出来了之后 ，AJ 站在前面其实扛不了多久，就会被这个瑞兹给撸死。这一波是第一波的一个双方的中野辅的一个对抗，然后双方的上单是在后续期进入到战场。对的，在第一波的一个局面下，事实上是 RNG 又稍微有点领先，熊熊这一波是倒在了小虎的点燃之上。然后呢，这一边 AJ 最后是用大招来撤退。而且我们刚刚好像听到导播给我们的一个消息，就是说下一把优先选妹权是 RNG， 然后 RNG 选择了红色方，也就意味着上一把是 TOP 的一个优先选妹权选择蓝色方。对的。那在红色方的情况下，我认为啊，到目前为止赛场上没有红色方的选手会选择放出左一。我觉得左一是绝对的一个关键点。另外一个关键点我还想谈的就是 RNG 要考虑的是，他如果在红色方，因为他是继续选红色方对吧，自己选的，上一局老实说第十手的 counter 的效果是逼近于零的，对啊，甚至于线上还被单杀了，在 BP 上面要考虑一下 counter 位置的英雄选择。对，就等于是上一把 RNG 的上中两个位置的这个 pick 都没有打出效果来，所以像这一把比赛来说 ，RNG 继续在红色方，那会有一个什么样的 BB 策略？我们也是很好奇。就是要把 counter 做出来嘛，因为这一场给等于说是给对方双 counter。对。也不知道为什么就给对方双 counter。对。那中上双 counter 确实是一个非常难受的局面，所以下一局的话，在这个部分绝对是要下足功夫的。对。继续在我们看精彩回放，这是最后一波的远古龙团战了。也是在纠结了非常久，双方各种 TP 回场之后，最后是一瞬间的开团，还是主动权啊，还是 TOP 的主动。就你看到 LokeN 到最后一波团战，他愣是把大招一直按在手里，等到你 UZI 把所有的保命技能交完了之后，我的大招就盯你人，我盯你 ADC， 这个是有点顶不住的，因为LokeN 能够一直留在大招到最后的这个追缴局面下，也就意味着 LokeN 这一把的输出环境有多好。对，没有错，因为他不需要交大招来逃命跟就是防伤害嘛，对吧？对，他不需要吃那个护盾，所以说你完全可以看得出来，其实中间一直在讲是主动权的问题。TOP 跟 RNG 之间主动权落差也蛮大，这也是下一局就在 B。